好嘞。不好意思抢了主持人的麦。对，我非常荣幸可以接获这个演唱主题曲的部分，就是，我觉得这是一种天上掉下来的礼物，因为我在里面算是一个配角，然后我觉得虽然我是一个歌手的身份，我唯一能够做好，而且并且非常有自信做好的事情就是唱歌了。所以要谢谢方导，然后谢谢电影公司，让我可以参与这个主题曲的演唱跟制作。对，然后谢谢大家喜欢这首歌。那如果你喜欢这首歌，我觉得你一定会喜欢电影。所以当你去戏院之时玩《听见下雨的声音》，你看完了之后，其实你会深刻的了解到这部片跟这首歌是紧紧合在一起的，他们是不能分开的了。他们就是牛郎与织女了。好，那我就要用主持人的麦，然后为各位示范一小段的副歌，好吗？那你们一定要去看哦。好的。那80%会去看的人请举手。一定要去看。哎，很多，谢谢。好，那我就唱一小段。而我听见下雨的声音，想起你用春语说爱情，幸福也可以很安静，我付出一直很相信。谢谢。我们去实力班来唱一下。